过敏啊，不是病，但过敏起来却会要人命。秋风一吹哦，马上就咳嗽，咳到后来连肺都要咳出来。换季的时候特别明显，就是喘不上气，会觉得真的很难受，就是呼不上气，就你要求救找哪里抓哪里都不是办法。TVBS 42频道周二晚上11点热炒店。